难呐，想做点什么事都得拿钱。为什么周围很多人都看起来生活的不错，比如有车有房能旅行，那大家是如何支撑自己的生活方式的呢？这就涉及到美国社会一个关键的财务指标——债务。那到底有多少人是真正没有债务的呢？答案其实令人非常震惊。我们大多数人其实都知道，债务通常不是什么好事，它会消耗你的预算，增加压力，也会让投资变得更加困难。它提高了你每个月维持生活所需要的收入，也可能把你的退休时间不断往后推。但即便如此，债务已经成为现代生活中非常正常的一部分。房贷、车贷、学生贷款以及信用卡债务本身就是金融体系的一部分。对数百万的家庭来说，贷款的还款只是和买菜、水电费一样的日常支出。那今天这期视频，我们就来聊聊，在美国大家到底是怎么负债生活的，以及为什么真正没有债务的人其实非常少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博士，欢迎回来。作为投资人和创业者，我每周都深度研读美联储等官方报告，把复杂的数据拆解成清晰可理解的财富判断。如果你想用 Fed 数据看清美国的财富真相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，每周获取最新的数据解读。根据美联储 SCF 的数据，在美国只有大约23%的人是完全没有任何债务的，剩下77%的人都在为某种债务付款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你可以看到，债务并不是只影响少数人，而是已经成为大多数人日常财务生活的一部分。也就是说，大部分人的生活本质上都是建立在未来的收入基础之上。那这些债务主要来自哪里呢？如果你把债务拆开来看，会发现接近一半的人有信用卡余额，大约40%的人有车贷，大约20%的人有学生贷款，还有接近40%的人有房贷。但这里有一个更重要的点，不是每个人都有每一种债，但大多数人至少有一种债，而且很多人是同时背着2种、3种甚至更多的债务。这里还有一点需要特别注意，房贷的这个38%是基于所有家庭来算的，但并不是所有人都有房子。买房大多数情况下都意味着要背上一笔房贷，而这笔贷款往往会成为一个人一生中最大的财务承诺。如果我们只看有房的人，情况就会完全不同了。大约有40%的房主是没有房贷的，也就是说，大约每10个房主中有4个人的房子是完全还清的，不需要每个月向银行支付任何款项。剩下的60%仍然有房贷，但即便是这部分人中，情况也并不相同。现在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是，虽然市场利率已经到了6%甚至7%，但很多家庭仍然锁在3%到4%的房贷，所以很多人不愿意卖房，不是因为不想换，而是因为他们不想失去3%利率的房贷。但这并不意味着房贷是小数目或者可以忽略不计，它仍然是一项巨大的支出，往往会影响一个人几十年的财务决策。但与其他类型的借款相比，它至少是和一个可能升值的资产绑定在一起的。很多人会觉得，那这些债务的数额应该不会很大吧？我们接着往下看，如果你单独看每一类债务，房贷大概20多万，车贷2万多，学生贷款2万多，信用卡几千，看起来好像也还好。但问题在于，这些债务是叠加的，很多人不只是背了一个债务，而可能是房贷、车贷、信用卡债务和学生贷款。所以真正的问题不是某一笔债务，而是总负债。当我们把所有的债务加在一起，接近一半的人负债超过5万美金，1/3超过10万美金，1/5超过30万美金，甚至有5%的人负债超过100万美金。这时候你会发现，这已经不是有没有债务的问题，而是你的负债有多深的问题。事实上，有一些调查显示，在美国大约有10%到15%的人
在不久的将来可能会错过一次还款。也就是说，大概每7到10个人中就有1个人正处在这个边缘，而一旦错过还款，滞纳金、更高的利率、信用卡评分下降都会接连发生。更重要的是，一旦进入这个循环，想要恢复就会变得越来越困难。但这里还有一个很多人容易忽略的关键点，这些债务到底来自于哪里？对了，如果你觉得这些财务数据和案例分析对你有帮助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，后续会持续分享类似的内容。如果你看整个国家的债务结构，超过70%的债务其实是房贷，这意味着美国不是一个信用卡国家，而是一个房贷国家，所以大多数人的生活方式是由房贷决定的。那债务本身是好还是坏？如果你把人群按财富层级来看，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：底层人群债务不大，但多是消费债；中产人群债务迅速上升，主要是房贷；高净值人群债务依然存在，甚至更高，但区别在于他们的债务是和资产绑定的。所以，穷人用债务消费，中产用债务买房，富人用债务放大资产。很多人觉得每个月有点月供没关系，应该也不影响我未来的财务独立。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个最现实的问题：一笔月供到底意味着什么？举个例子，假设你每个月花$5000，一年是6万美金，按4%法则，你大概需要150万美金才能退休。如果你减少一笔$600的月供呢？你的支出从5000变成了4400，一年减少7200。这时候你退休所需要的资产变成了大约132万美金，差了整整18万美金。如果月供减少1000美金呢，直接差了30万美元。如果月供减少2000美金呢，差了60万美金。所以你减少的是未来几十年的财务压力。很多人以为我只是多付了一个月供，实际上你做的是把自己的退休门槛提高了几十万甚至上百万。所以我们回到最开始的问题，为什么这么多人看起来生活的不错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他们不是靠收入在生活，他们是在用债务提前消费未来。所以你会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财富分化，有些人用债务维持生活，有些人用债务放大资产，同样是负债，结果却完全不同。而真正稀缺的其实不是高收入，而是有没有不被月供锁住的现金流。你每个月多背一笔支出，看起来只是多付几千美元，但长期来看，那可能是几十万甚至上百万的财富差距。所以希望大家控制生活方式膨胀，减少债务。最后，我想留给大家一个问题：你现在的生活是靠收入支撑，还是靠债务提前实现的？以及你每个月被锁死的现金流有多少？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想持续获取基于官方数据的财富解读，欢迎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每周第一时间了解最新的 Fed 数据分析。祝你投资和创业顺利，我们下期再见。